再来，我们来讲第3章的部分哈，土地使用管制规定啊。一块土地哦，在做使用哦，这一块土地哦，这假如是一块土地，在做使用的时候哦，有什么管制哦的规定哦？所以土地使用管制规定是管理土地哦。哦，是管理土地，哦，做如何使用之方向哦，这在管理这一块土地哦，要怎么去做这个土地的利用哦，包括它的建蔽容积哦，包括它的土地的奖励，包括它可以做哪些事情哦，这块土地的用途在哪里哦，所以都在这个土地使用管制规定哦，所以我们在开发一块土地的时候哦，包括我们上一堂讲建蔽容积这个都是定在有没有建蔽率、容积率。容积奖励规定，都是定在这个土地使用管制规定。虽然我们上一堂讲说我们有一个容积移转，这个土地使用管制规定也可以定说，到底可不可以使用，到底可不可以做这个容积移转哦？虽然它们是平行的法令，但是它是在管理土地的最主要的原则，所以它也可以限制说你的都市计划、你的容积转到底可不可以去执行这件事情所以它是可以去执行这个东西的所以他们虽然平行的法令，法令规定是一样的话，它也是可以去规定到底我的容积奖励到底愿不愿意，这块土地到底可不可以去给你去做这个东西，所以土地使用管制规定是最重要的所以开发一块土地我们一定要先查到它的土地使用管制规定是什么。我们来看一下土地使用管制规定要点的介绍为土地之利用、开发及管理所订定的法令所以土地的利用、开发还有管理所订定的最重要的法令可说是一块土地要如何妥善的使用而订定之，有没有？各县市机关会依照各县市不同的情况当然每个县市都不一样嘛有些你看像很多像宜兰、花莲、台东那个房子都盖不高那为什么台北市、新北市都盖这么高为什么？因为它会根据所有各县市的不同条件，如人口密度、交通、观光、生活环境等，来制定这个法令并依据所制定的土地使用管制规则来管理每个县市所有的土地所以并不是建筑法来管所有的土地建筑法只是在管建筑物而已那建筑法要盖房子之前，也要先看一下土地这块土地要怎么样去利用要怎样去利用，就是土地使用管制的规定当然土地法里面也有提到土地使用管制规定一块土地的法律都会提到这个，当然它会依照都市计划跟非都市土地会分开来介绍那这个土地使用管制是非常重要的东西那其各县市规定不尽相同，需参照各县市都市计划法令台北市有一个台北市土地使用管制要点那还有高雄市高雄市会依照都市计划法台湾高雄市施行细则那新北市还有各县市还没定施行细则的会依照都市计划法台湾省施行细则或各县市各制定的图版来规定其奖励规定。虽然这些法律都会去订定这些所有的规定，包括台北市
高雄市，还有台湾省哦，还有各县市哦，它还会再另外订之哦，所以这些奖励哦，我们会做一些更详细的介绍。所以每个地区哦，每一块土地，一块土地，你要找得到它的土地使用管制规定哦，这就是我想要教你们的东西哦。当然台北市哦，全部都把这个台北市土地使用管制要点画起来，台北市几乎全部都参照这个土地使用管制要点来订定它的所有相关法令。好，我们来看一下。好，第二点，台北市土地使用管制规则介绍。哦，它在72年的时候就制定这个土地使用管制规则喽。哦，为什么它72年就制定了？哦，因为台北市哦，还是再怎么说都还是我们的首善之区啊。哦，首善之区，所以它在72年哦，它针对它的土地，它就做一个有效的管理。72年哦，4月25号，哦，它就开始订定。哦，我的住宅区，我的商业区，哦的使用强度，我这边提到的使用强度哦是什么？是什么？那个建蔽容积哈，他们都称为使用强度。如果外面人家提到使用强度，你就知道大家在提建蔽率和容积率。容积率。哦，还有容积奖励哦，容奖，我们容积奖励直接写容奖哦，没有草字头哦。商业区也会制定这个东西哦，哦，它针对这个东西就开始订定它的使用强度哦，使用用途哦，使用用途。这住宅区要做哪些使用？包括我那时候提到住一哦，它建蔽率30，哦，容积率60，台北市住一，好，它是要盖什么了？它绝对不是盖大楼嘛，哦，再怎样灌容积它都不能盖大楼，哦，它是要盖别墅，哦，别墅，哦，哦，树不会写出来，应该是野吧，盖个图吧，别墅，哦，它是要盖别墅使用的。哦，这是它台北市住一的规定哦，所以它针对每个土地，它都去订定它的容积管制，在72年的时候就有了。哦，那适用地区呢，全台北市的都市计划，哦，台北市只有一个都市计划，叫台北市都市计划。哦，但是另外除西部计划，哦，我们有说哦，订定一个都市计划这么大范围，哦，它会再针对某个地区、某一个小地区去订定它的西部计划。是针对它的发展的不同而去订定哦，也许台北市都市计划叫主要计划，结果它针对信义区，信义区跟我们发展不一样，用途也不一样哦，它就是另外制定西部计划，哦，哦，那规定那边可能是什么百货公司区啊，还是什么分区？分区也可以更改哦，因为一个土地哦管制没有办法全盘的管制所有的一个地方哦，因为一个地方如果要另外的发展，一个小地方或另外的特定地区要发展的时候，你一定要去拟定一个西部计划，做一个特定发展哦，包括信义区西部计划、南港经贸园区西部计划哦，另有规定外哦，全部都依照台北市的主要计划下去制定哦。当然，它订定西部计划，它也会参考它的计划。会参考，不可能说订定一个跟它完全差异性太大的一个计划哦，所以它是会有一个参考的依据在哦，所以台北市72年就有了，那陆陆续续有在修正，因为法令还是会修正嘛，哦，陆续修正中，哦，陆续修正中，哦，会修到不可能修到尽善尽美啦，都会根据所有的时事，所有的哦。关系，所以下去修这个法令哦，这是台北市的规定哦。那新北市呢？新北市不像台北市这么早就订定土地使用管制要点，所以新北市以前在盖房子的时候，哦，大家以前在盖房子的时候是用面临道路宽度在盖房子，哦，这道路。宽，道路越宽，
房子盖越高，这房子可以盖越高，可以盖越高，然后道路越窄，房子就盖越窄。以前盖房子是这样盖的，哦，那至少会给你盖到那个4楼或5楼的高度，哦，那你看，哦，那个很多台北市很多大楼，哦，它都是还是用因为都是旧有的建造在盖房子，旧造，我们都称它旧有的建造，我们称它叫旧造，哦，我们在盖房子的时候，我们要申请什么？我这边提到一下，哦。哦，这边，好，盖房子要怎么盖？好，第一个要申请建筑执照。哦，当申请这个建筑执照的时候，就要开始评估土地有没有临道路啊？有没有？要评估土地有没有临道路。哦，这就是我们那时候上一堂讲的，有没有临路啊？建筑线的问题，哦，再来容积的问题，容积跟建蔽的问题，可不可以盖房子？容积、建蔽的问题，这些种种问题都要提到哦，所以依照这些相关的条件来申请一个建筑执照，才可以依照这个建筑执照来下去盖这个房子。我所谓的旧照，就是在86年。8月15号提出来的，很多地方提出的旧照，依照道路宽度去盖房子，所以奠定了容积率管制之后，都要用容积率在盖房子。那以前是用道路宽度在用，所以86年以后，是靠容积率在盖房子，容积率，容积率，容积多少就可以盖多少，这是以前，旧照，这是现在，所以以前很不公平啊，所以以前如果道路宽度，那在花莲，花莲其实在台九线那个宽度在80米，它盖的房子高度随时都比这边的高。可是花莲有需要盖这么高的房子吗？当然是不需要。所以以前在盖房子的时候，依照这个下去规定，是非常不公平的。所以，它是没有那个应付时事所需。所以台北市在72年，它要针对这个东西下去做一个规定。因为它有些地方它不允许，因为有些道路宽，可是它那边的人口不需要那么多，所以它就不需要盖那么高的房子。所以他就在制定容积管制这个东西，那但是新北市在几年？86年8月15号，才发布，三重、板桥、中和、新庄、永和、新店、泸州、土城、汐止这个总共17处的都市计划，来制定这个土地使用管制要点。当然以前就有都市计划了，但是以前的都市计划提到了，因为主要计划是没有，因为主要计划，是没有土地使用管制规定。我们说主要计划只是调查而已嘛，执行叫西部计划，主要计划是没有土地使用管制规定，你要另外再制定，要另外再制定，西部计划才有土地使用管制规定，因为西部计划在执行这个计划，才有。所以其实像台北县，以前台北县板桥40几年就有都市计划，那46年吧，还忘记几年。新庄62年就发布都市计划，